主后2023年10月初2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祈祷行大灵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雅各书第5章12节到20节。我诶兄弟姊妹，上重要诶就是，毋通记天地，也是啥物物件咒诅。是就讲是，毋是就讲毋是，安尼恁才免受上帝审判。恁中间有痛苦诶人无？若有，伊着祈祷。恁中间有欢喜诶人无？若有，伊着唱称赞诶诗歌。恁中间有破病诶人无？若有，伊着请教会诶长老替伊祈祷，奉主诶名甲伊抹油。有信心诶祈祷会救病人，主会互伊阁好起来，伊所犯诶罪嘛会得到赦免。所以，恁着互相认罪，三体祈祷，通互恁得到医好。义人诶祈祷有大功效。以利亚甲咱平平是人，伊迫切祈祷，讲毋通落雨，果然有3年半久，地上无落雨。伊阁祈祷，天果然落大雨，土地就生产五谷。我诶兄弟姊妹，恁中间若有人偏离真理，有人阁甲伊带倒转来，恁着知，互失迷倒转来，迄人为救罪人诶灵魂脱离死亡，互伊真济诶罪过得到遮看。祈祷行大灵。伫台南县成功镇附近诶石河线风景区北边公路边，有一座由台湾基督长教会东部中会蔡立诶东台湾设教100周年纪念碑。这座纪念碑是伫1997年蔡诶，碑文讲述福音安怎传入东部诶经过。1877年初，屏东阿里港教会信徒张元春搬迁到东部，寄居伫金公河石河线社头目诶厝。头目因为患严重诶下肢，使用鸦片来治下肢，煞搁较恶化。张元春劝头目解鸦片，佮讲：你只要祈祷天顶诶上帝，伊会医治你。得出一碗公水，祈祷后，互头目啉落，结果下肢就无搁再发作。所以头目听张元春诶苦劝，弃绝偶像，专心归主。后来，张元春继续用祈祷水医治病人，结果有30-40户放弃偶像崇拜来信主，就成立石河线教会，是东台湾宣教诶开始。上年，张元春迁到观音山甲富里附近，也用祈祷水行新热，阁有2间教会因为安尼设立。上帝听人祈祷施行新热，点起东部3支福音烛台，金公河、大街甲石牌教会，照亮东部人诶心灵。今仔日这段经文用劝勉祈祷来结束教导，而且差不多每一节拢提到祈祷。这互咱清楚，雅各劝勉信徒个人甲教会群体，伫逐种境况拢着爱祈祷。受苦诶时，祈求上帝来解除苦难，还是求上帝
互人会当抱着坚定希望，忍耐到底。喜乐的时，爱歌颂；患病时，爱奉主的名替病人抹油。因为出于信心的祈祷会医好病人，主会恢复伊的健康。病人若犯罪，也会得到赦免。顶往时，人认为罪恶会导致疾病，因为安尼透过祈祷认罪，恳求上帝赦免医治，毋但身躯会得医治，人所犯的罪也会得到赦免。雅各吩咐信徒爱彼此认罪，互相代求，互遐个造成身躯疾病的罪会当得到医治。祈祷毋是牧者的特权，所有的中级信徒拢有祈祷的权柄甲责任。出于信心的祈祷，上帝要成。伫早期台湾教会，信徒常常有祈祷了后病痛得到医治，精神、心灵苏醒的见证。伫今仔日，医疗技术日益进步，医药的效果搁较好。伫甲咱破病时，常常简单甲身心健康交伫医疗人员手里，减少信心的祈祷，限缩上帝施展权能的空间。顶面讲到张元春这位平信徒，用信心的祈祷宣告，互人得到医治，搁成就传福音的使命。这是根据巴克勒牧师的宣教回忆录。某种程度上，互看做是教会代表的张元春，后来却捌着歹习惯、无好见证，也予教会的名声受损。根据相关史料，伊捌互禁领圣餐，后来悔改归正，继续学习基督的典范，了后重新受教会接纳。咱相信，只要用真实的心敬拜、祈祷，上帝一定会垂听应允。默想，上帝垂听祈祷，搁施展大能，咱理当心存感恩，搁为主做见证。上帝垂听祈祷，搁施展大能，咱理当心存感恩，搁为主做见证。咱来祈祷，主爱的上帝，感谢你的眷顾，祈求你帮助我看重祈祷生活，通好互我明白你的旨意，善用你所赐的恩赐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